行车纠纷杠上三宝，这话最容易脱口而出。我已经在回转道回转，一台机车很远就开始扒我，我也扒。那个人就说：“来，你给我下车啊，来啊！”我说：“我。”我刚刚来路上真的遇到一个，你也是在骂人吗？啊，对，什么都没打，直接外侧车道回转，差点撞下去，我就直接打骂。他就说他是零眼的。今晚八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今晚开战吧。